对运动员来说，在场上肯定都是全力以赴争取胜利，但是我觉得胜利之外还有很多东西，包括对于这种规则的尊重，包括对于对手的这种尊重，我觉得这也是能让这个项目越来越好的一种认知吧。其实我也有一个球擦边，他也主动指出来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其实在场上能够有这样的瞬间，确实也非常珍贵。